还有2天就要立冬了。去年的这个时候我就分享过，长期咳嗽气喘的人群呢，从立冬就要开始补肺。好多人认为这个没有必要，结果有些人入冬后，从偶尔的咳变成了长期反复的咳。今年立冬呢，相关人群一定要开始注意补肺了。中医讲，久咳必伤肺气，肺气虚弱，冬天一吹风就容易感冒，吸口冷气呢就咳得不行。这时呢，光靠止咳平喘的药不能从根本上解决问题，要补肺。冬储藏，此时进补，能使营养物质更好的储存在体内，为下一年开春乃至全年的身体健康打下良好的基础。所以要抓住立冬之后补肺的黄金期，记好这2招。第一，肺气虚的人呢，可以在医生的辨证论之下用补肺丸来调理，它直接以补肺命名，出自中医名方补肺汤，里面有党参、黄芪、熟地等多味药材，能够补肺益气、止咳平喘。丸散剂释放药物是比较缓慢的，可以延长药效，更利于吸收，适用于肺气不足、气短喘咳、干咳痰黏等问题。第二，拍肺经，我们上肢内侧面的上缘呢为肺经所行，我们可以用另外一只手的空心掌沿着肩部从上向下进行拍打，直至拍至我们的指尖，左右交替大概10分钟左右，1天1次即可。提醒大家，特别是患过新冠、支原体肺炎，现在有慢阻肺、哮喘等人群，立冬开始补肺，补肺正当其时。